Roberto Cavalli 沉迷奢华印花，秋冬男女冲炸感官。品牌 Roberto Cavalli 20日在台北举行秋冬男女装系列发表。2016秋冬系列是挪威设计师 Peter Dundas 入驻 Roberto Cavalli 的第二季作品。设计师以更多元的印花图腾元素来新鲜穿衣的视觉感受。当中除了品牌经典的动物纹及普赛占星，还有和服印花马戏团动物形象。细节工艺也是不容忽视的存在，多种精致刺绣以及法国蕾丝、荷叶边、绳结、流苏与布料连接金属配件的装饰都鲜明强化服装。时尚动新闻，这就是只属于 Cavalli 的华丽摇滚风报道。